看布袋戏学英语，轻松有趣，都不会忘记。大主影，我听讲这个牛魔王真厉害，这一代地方哦是恶霸呢，是毋是？无错 ，He is the big gun here。big gun， 安尼毋着用枪自重？安尼我知。等下，你要去倒？报警啊！叫警察吼，甲抓起来，代志就解决啦。吼！啊！你英文学遐久拢无啥咧进步呢？咱来听美语老师安怎讲。说不定悟净说的是真的，牛魔王身上真的有枪，biang biang biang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《西游记》一下就演完了，这不可能啦。这里说的 a big gun 指的是有影响力的人或是物，例如 Aaron is one of our company's big guns。Aaron 是我们公司的重要人物之一。所以悟空说的 "He's the big gun here" 意思就是牛魔王先生是这一代非常具有影响力的人物哦。大家猜猜，在英文界里面的 big gun 是谁呢？哦，真拍谁，我就知道你们会说是我，没有错啦。好好的学英文，下次见哦。